大家好，今天来推荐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，叫做《醉情花》，由杨景怡老师所编舞。歌曲非常好听，舞蹈动作也非常好看，我非常喜欢。好，前奏呢控4拍，现在呢背面为大家分解动作。好，前奏，前舞，1、2、3、4，开始，踏，右脚，右左脚原地踏步，双手往上4拍，然后掌心相对，打开4拍。我们前面先踏4拍，再左转，后面4拍，再转回来。好，开始，踏，2、3、4，左转后面也是右脚，5、6、7、8，再踏一次，2、2、3、4，右转前面，5、6、7、8，第3个8拍，3、2、3、4，好，左手手背搭后腰，右脚前踏后踏的时候，你的右手先左腰前面盖掌，再翻掌，掌心朝上打开，好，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一段出右脚，双手交叉打开，1、2，右脚往右边点2下，你的手呈 L 型，好，右手平，左手高，弹2下，3、4，好，左手叉腰，踏右脚，左脚点前面，5、6，好，右手在前面，肩膀高度，掌心朝下，7、8，好，第2个8拍，右转1圈到前面，踏点，2、2，踏，左点，左转，5、6，踏，右点，好，第3个8拍，出右脚菱形步，3、2，推右脚，手打开，3、4，好，重心左脚踩下去，我们要右转1圈，所以右脚在前面，右夹脚转1圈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让上面的手背相碰。好，第4个8拍，出左脚菱形步，4、2，退左脚，打开，3、4，好，再出右脚菱形步，手交叉打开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一段。好，第一段再做一次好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，右夹脚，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第2段，往右走，出右脚，1、2，重心踏右脚，右手叉腰，左手摆在左腿旁边，然后为右坐胯，右摆头，3、4，回正，好，往左边走，5、6，开左脚，左手叉腰，7、8，好，第2个8拍，往前交叉踏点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3个8拍，右脚往左边走，3、2、3、4，好，右手高，左手前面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右脚前点后踏，左脚后点前踏，4、2，左点前踏，3、4，好，右脚点前面，5、6，准备交叉打开，7、8，第8拍收脚。好，第2段呢，再示范一次，往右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。
六七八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脚。好，接下来第3段，往右边这个方向，左手叉腰，右手由下往上，掌心朝下。往右夹脚，右2、3加4，好，开左脚，5、6，左手推掌，在左脚前面，7、8，好，第2个8拍，左脚往前踏一步，2，抬右脚，2，退右脚，3，点左脚，4，好，开左脚，掌心相对，好，贴着你的头，左右两侧，好，差不多在耳朵上方，然后臀部左摇右摇，左右左，5、6、7加8，7加8以后重心移到左脚，好，第3个8拍，右脚往左边踏一步，左手举高，右手前面，好，手掌心朝前面，掌心朝下，3、2，打开，右掐抢，左脚往右踏一步，5、6，打开，左掐抢，好，第4个8拍，我们弹跳的时候落右脚，微抬左脚，右手掌心拍你的右胯，好，4，好，左脚踏弓，2，右手手背朝左脸，右掐抢，好，然后再开左脚，手打开，5、6，收左脚，7、8，好，第3段再做一次好了，好，北7，右夹脚，右掐抢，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，开左脚，5、6、7加8，3、2，右掐抢，5、6，左掐抢，4、2，右掐抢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3段。接下来间奏，双手弹手指，点右脚，1、2，右脚，3加4，好，点左脚，5、6，左脚往后，7加8，好，第2个8拍，右脚踏前点，左手叉腰，2、右手上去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3个8拍就是那个前舞的后半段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下来就是接第1段，好，再从头接第1段，也就是接1、2段，好，1、2、3段，然后接1、2、3段以后再重复一次1、2、3段，做完以后会接那个尾舞，那尾舞就是中间的间奏的动作，后面再加上一个第1段的有一个8拍的动作，示范一下哈。要结束的这个尾舞的动作，做一次，预备，点右脚弹手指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3个8拍呢，再往前交叉踏点，3、2，往下弹手指，3、4，再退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4个8拍的前4拍到5拍，就是1、2、3、4，好，慢慢的做到音乐停，对，好，所以结尾呢，大概是3个8拍加4拍，或者是加5拍结束，好，到音乐结束为止。好，那今天的这
推解动作呢，就讲解到这边。那武序的部分，我再放在影片下方给大家参考。谢谢大家。